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Haru， 我今天呢也邀请了 Amy 来跟我一起拍。你好，我是 Amy。那我今天呢有找了台湾人对日本人的一些疑问，对，然后来问我，然后我来代替日本人回答一些那个问题。好，第一个问题，日本高中生冬天也穿很短的裙子，不会太冷吗？会冷，真的会冷。可是因为日本是比较偏干燥啊、哦，所以呢，风吹其实是不会比台湾的冷。哦，台湾对，台湾是湿冷，哦、对对对，所以会受不了。可是日本是还可以冷，哦、而且大家都爱漂亮嘛，女孩子真的吗？所以就会穿短短的。Oh, 对，然后出门去上课哦。那你们会不会穿那种就是裤袜那种？对对对，会穿哦， oh. 因为穿那个也可以上学，所以会冷就会穿那个。Oh. 然后还可以冷，不冷就会直接穿，直接什么都不穿，就穿裙子啊？ Oh, 真的吗？对对，去上课这样子。真好厉害，我可能应该受不了，我也会受不了，我也受不了。那第二个问题。日本女生都很会做菜吗？不一定。我的话、欸、我身边的人的话、欸、还好、欸、就一半一半、嗯、就是真的不会煮的就是完全不会煮，连切都不会切。真的吗？对、oh. 然后就是不然就是会煮，就是会学写，又会煮一点点这样、对对对对，姐，所以不一定咯。不一定。那第三个问题、出门一定要化妆，连去附近也不可以素颜、那真的还是假的呢？这个吗？是真的，真的吧？真的吗？对、oh. 可是去附近很多人都会不会完全就是完全素颜就出门、是至少会戴个口罩还是戴帽子遮一下出门的也有、就是真的去可能去楼家里楼下倒垃圾还是去便利商店、就会遮一下就好了、就是完全不会这样整个脸露出来去出门的人会很少、比较少一点。对，那虽然你们没有化妆，可是有、要有带一些东西。对对 对， 對，会为了安全对吧？对，怕遇到认识的人、哦、对对对对，有可能哦。对。第四个问题，小学生、高中生也要也开始化妆了吗？对，日本人都很早就会开始学化妆啊。对，像现在的话，好像国小就会化，真的吗？对，而且化的真的是跟我们一样，就是真的很厉害，真的啊、哦。对，大家都会在网络上学，然后就比我还会化妆。那小学的话不会有规定吗？就是不可以化妆？学校会规定，可能出去玩、或者是对没有在上课，上课的话可能就是淡淡的，也会化，可是淡淡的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哦，我在泰国那时候的话、我学校也有规定不可以化妆。嗯，学校会有。对对对对，可是可能有一些人会偷画嘛，对对对，偷偷女孩子要好看一点。对，那最后了、日本男生比较喜欢台湾女生，真的吗？真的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因为怎么说，台湾人比较多不化妆就出门嘛，就是素颜比较多，所以呢。日本人会觉得说，哦，很自然、很漂亮，就是你素颜就这么的 OK 了、那你化妆就更漂亮，这样子的意思，对，更了解，对，而且日本人都，不是日本人，台湾人都还蛮活泼吗？都开放，蛮开放的，所以聊天聊起来就很好玩，对，很有趣，而且长得又好不错。对，又会讲话、哇，所以日本人很喜欢台湾的女生 对，所以大家可以去日本。那台湾的女生有机会咯，如果想见到日本的话那泰国可能没有机会。泰国可是泰国白，日本人也喜欢白、搞不好可以、好，可以试试看，可以试试看。好，今天问题的话先这样子到这里。
那如果呢有喜欢这支影片的请帮我按赞，那想要继续看 Amy 的频道也有在拍一些泰国跟台湾台湾人对泰国人的疑问，对，那我会把连结贴在下方，大家可以去看哦。 好今天就到这里，那下次见咯，拜拜。